恆域航空貨運員工巴士本島線，恆域交通局編號913，由恆域航空貨運委託都巴客運營業證編號6179A營辦，來往超級貨運站及長宏市中心，途經機場空運貨站。此路線只於每天晚間及清晨分別提供去程及回程服務，為恆域航空貨運的夜間員工提供深宵時段上下班交通服務。歷史：2026年1月24日，913線投入服務。收費：全程收費14元用車。此路線與913線共用都巴50LT134P 和平捷奧斯500RF 行駛。